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今次我哋會探討 Lenovo IdeaPad Flex Pro 13mKb 嘅電池維修問題，教大家點樣處理常見嘅電池故障。首先，如果你發現電腦電池唔充電或者用得特別快，呢幾個步驟可以幫你診斷問題。第一步，檢查電池連接，確保電池與筆記本嘅連接無鬆動。如果有需要，可以輕輕拆開後蓋，檢查電池接口。第二步，測試充電器。如果充電器有問題，電池都會無法充電。你可以用其他相同規格嘅充電器試下，確認故障源。如果你唔熟悉呢個步驟，建議可以尋求專業技術人員幫助。第三步，使用系統工具檢查電池健康狀況。Lenovo 有提供一個自家嘅診斷工具，可以幫你檢查電池性能，睇下係咪需要更換。如果你唔知道點用，可以隨時聯絡我哋，提供免費診斷服務，幫你檢查電池狀況。如果確定需要更換電池，建議你選擇原廠電池，咁樣可以確保電池嘅兼容性同安全性。如果你選擇自己動手更換，記得要小心，避免損壞其他元件。如果你冇時間或者唔想自己動手，我哋提供上門取件送件服務，方便你將電腦送到我哋嘅維修中心。我哋會先提供維修前報價，等你明白所有費用，先進行維修。最後，維修完成後，我哋會進行全面檢測，確保你的 Lenovo IdeaPad Flex Pro 13mKb 運行順暢，電池問題徹底解決。希望呢啲資訊可以幫到你，讓你擁有更好嘅使用體驗。記得定期檢查電池狀況，保持最佳性能。如有任何問題，歡迎隨時聯絡我哋。希望你哋嘅電腦可以長久運行，提升工作效率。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，獲取更多技術教學資訊。我哋下次再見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